吧，涮排骨，还有大鹅。再撒那老吃饭了，好了，吃饭了。快吃吧，快点！你动筷，你不动筷谁敢吃？吃吧。这还有快点！哎呀，鹅肉。好吃大螃蟹啊！你尝尝哪炖这鱼？我爱鱼。哎呦我去！我要吃白让鱼丝金黄。你看这是，鱼单挑吃了。好吃啊！呐，那你没有吃鸡腿的？你吃吧。那吃不吃？啊，不要你吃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哈。来吧，你别点饭吧。你要吃二吧？不要，啊，那不好意思。你别点饭给咱爸。不要。喝点吃一半，要吃不了哈。我要小碗，我吃了。好，这个给你。看看这个下巴还挺肥，蛮黄。还有一个蛮黄。祝大家节日快乐！